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孙姐，欢迎来到孙姐开讲哦。我现在呢，在这个 Vinhome Central Park 的现场啊、然后要准备来录制2021年的这个烟火的实况转播哈。本来是要上 YouTube 去做一个直播，但是呢，因为现场人太多哈，所以网络不通。所以只好把它录下来。你可以看到这个现场黑压压的一片哈，全部都是人。我想可能有上千上万人都在这个现场啊。那现在这个公园的灯呢是已经关起来了，所以呢这边的话它是很暗哈。然后再过1-2分钟就会开始有烟火了。那不知道今天的烟火呢，它是这个 Central Park 的这个 Landmark 81的顶楼也会有烟火，还是说这边一个烟火，那还有一个是西贡河的上方，前方是西贡河，西贡河的上方上次也有烟火，那不知道今天晚上是哪一边会有烟火，还是两边都会有哈？所以我们待会来拭目以待，来看一下哈。那现在这个现场呢，你看到的这些黑黑的，都是成千上万的朋友哈。那大家都在这里。那越南是还好，没有那个疫情哈，所以影响不小。我现在现场又开始躁动了，现场开始躁动了。